好，我们看这一题。这一题他说有一台台车啦，好 A， 在光滑平面上以十公尺每秒向右运动。台车的质量是100公斤呐、啊，台车上面哈、有一个小车叫 B，B 车呢这个质量是50公斤，B 车上面有一个呢小物体，小物体质量是25公斤。小物体跟 B 台车哈、中间有一个弹簧。好，那现在他说哈、本来哈、这个本来静止在这个 C 物体哈、本来静止在 B 车上，后来由于弹簧的作用哈、球 C 即以15公尺每秒对于 B 车的速度向右弹出，也就是说哈，这个它相对于呢它的速度哈15公尺弹出去了，也就是 VC 哈，这是 VC 是对地的，减掉呢 VB， 哦，就是说球 C 对 B 车它相对速度呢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15公尺每秒，这样弹出去了。弹出去，好，那因为它还没开始弹之前的话，哈，它是三个是一起跑的，三个一起跑的速度都是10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本来它的速度是10啊，弹出去以后呢，动量守恒了，弹出去以后的话，哈，这个是 MC 是25了，25哈 VC， 加多少呢？MB 是50呢 VB。等于多少？等于一起跑的动量，哦，一起跑那速度是10嘛，加起来多少？这是 VC 25嘛，加上50，乘以 VB，VB 是10啊。好，那这样我就可以求出呢，弹出去以后 ，B 跟 C 对地的速度，这个可以除掉25，这是2，1，2。所以这个是 VC 哈、加上 2VB， 这个等于30啊，哦30。那现在把它减上去，减上去的话 3VB 等于多少？一减的话是15嘛。所以呢 ，VB 哈、等于5公尺每秒向右。就台车哈、它速度变慢了，本来是10公尺嘛，弹出去以后它速度变慢了，变成5公尺每秒。然后呢 ，VC 哈、VC 的话是多少呢 ？VC 啊 ，VC 我把它写在这边好了，就把它移过去嘛。VB 是5公尺 ，VC 的话就是20公尺每秒。好，那么他说 C 车，离 B 车瞬间哈、，B 对地的速度是5了。好，再我们看呢，这个是 A 小题。再我们看 B 小题哈、，B 小题它同 A 啊哈，此时呢 ，B 车跟 C 车共同直心哈、对地的速度，共同直心对地的速度就是这个嘛。哦，它本来的话一起跑的速度就这个啦，弹出去以后的话，直行速度没有变嘛，还是这个，也就是 VBC 哈，它的速度是 V， 0嘛，是等于10公尺每秒。好，往右，再我们看呢 C 小题，当 C 车停于 A 车的时候，C 车停于 A 车的时候。B 车仍在 A 车上行走，也就是它掉下来以后的话 ，B 车还在这里行走。掉下来以后的话，那么他问哈 A 车速多少？好，那么 C 掉下来的时候的话，我们把 C 跟 A 哈看成是一个系统 ，C 跟 A 看成是一个系统的话，在水平方向哈没有作用力，所以在水平方向动量会守恒。C 的话，它弹出来，它的质量是25嘛，乘以多少呢？
乘以那个 c 的速度，我们刚刚算出来的话是多少？是20嘛？20，再加多少呢？再加 a，a 它的速度还没掉下来之前，它的速度是10嘛？只要100，乘以多少？乘以那个10，动量守恒，掉下来以后粘在车上以后一起跑，一起跑的话。总质量是25加上100，乘以多少 ？VA prime。好，那可以除以25，这是一，这是4，这是一，这是4。所以这是20啊，加40，这60，等于5A prime， 5VA prime。所以它车子的速度变成多少？变成515×10，所以是12公尺呢每秒。好，然后再来我们看呢 D 选项，D 小题，同C啊，此时 B 车对地的速度，此时 B 车对速度没有变啊，就是刚刚算的，就是5公尺每秒。这 VB 还是什么呢？还是5公尺每秒。没有变。再来，我们看看呢，第一小题了。然后呢，最后 B 车最后 B 车的话停在这个墙壁上。那停在这个墙壁上的话，那么他问说B 车对地的速度，那停在墙壁上的话，那 C 它是停在呢 A 车上。B 的话也停在 A 车上，所以三个的话也是一起跑。三个一起跑的话，跟原来的速度刚好都一样，因为三个一起跑就是原来的直径速度嘛。那原来它的速度的话，它三个相对静止的话，速度是 V 零嘛。所以呢 ，V 它撞上去以后粘着，C 粘在 A 上面 ，B 也粘在 A 上面，三个都粘在一起。这个时候它的什么呢？它的这个。速度啊，就三个一起跑的速度嘛，就 VB prime 这也是等于 V 零的，等于多少呢？就是等于10公尺每秒，事实上就是直行速度了，就是直行速度了，直行速度了，就10公尺每秒然后你向右。